你们好，欢迎收看最强动漫。今日最新海贼王漫画1085话的完整版来了，那么我们立刻进入正题。在开始之前，希望大家能够帮忙点赞，让点赞数突破1000大关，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帮忙。那么我们继续本篇内容。海贼王漫画第1085话的标题是奈菲尔塔里寇布拉之死。本画的扉页内容是应读者要求画出的弗兰奇领着一群海龟宝宝走向大海。本画剧情的开始会接着上一话的内容，旁白写道：不可能存在的君临者。寇布拉一脸惊讶地看着出现在王座上的伊姆。寇布拉心想，那里本该是不允许任何人做的，不应该有人才对，因为某个人的一己之见而动摇整个世界，是绝不可宽恕之事。伊姆自称母高坐于王座之上，并打算与寇布拉谈论两件事。另外还有一个问题要问寇布拉。寇布拉问道：你到底是谁？伊姆，我知道这个名字，或许只是巧合，但在最初的20人中。突然，伊姆打断，让寇布拉别再窥探，因为他永远不会得到答案。伊姆继续说道：不过母可以告诉你一件你想知道的事。首先，第一既是过去那些与我们有着敌对关系之人，近年来在世界各地纷纷涌现而出的敌，不过只是一些连自己名字的意义都不知道的空壳罢了。伊姆继续的说道：这些都是因为800年前莉莉女王的重大失误所致。寇布拉好奇，所谓的失误说的是什么？伊姆继续说道：那些一直在研究空白100年的所谓学者，企图通过历史真文找到宝藏的海贼。那一天莉莉要是没有失误的话，那些可恨的历史真文根本就不会散落于世界各地。寇布拉相当震惊。伊姆继续说道：这部发生在过去的罪恶剧本只存在这一个真相，将历史真文解放，要么只是一个单纯的失误，要么就是一场人为的计划。就在伊姆说话的时候，吴老星已经准备好拔枪指向寇布拉。伊姆继续说道：这个答案藏在阿拉巴斯坦那封莉莉的书信里，你之前提到她是奈菲尔塔里家族的莉莉女王，对吧？既然如此，那么女王留下的那封书信的寄信人名字叫什么？寇布拉看见这个情况直冒冷汗，他心想到：不好办，看来我已经没法活着离开这个房间了。寇布拉问到他们，要是如今他随便编造一个谎言，伊姆等人是否会放走他？但乌老心中的一人回答道：从你看见伊姆大人的那一刻，你的命运已经注定了。寇布拉闭上双眼，心想到：这看来就是世界第一大禁忌。这时沙伯其实已经躲在房间的柱子后头偷听。沙伯心想到：这是什么情况？这也太不寻常了。然后寇布拉开始发言说道：正如信中所言，800年前统领阿拉巴斯坦王国的女王，她的名字叫奈菲尔塔里莉莉。伊姆在听到“滴”的时候有了反应，然后寇布拉侧面出现黑影，射出影子箭头，直接击穿寇布拉的身躯。见此，萨博毫不犹豫地冲了出来。萨博一招火拳往手飞车，打出火焰攻击吴老星。萨博的招式射出了另一道火焰，攻击伊姆。不过高坐于虚空王座的伊姆变出了一个怪物的黑影，直接将萨博的火焰给吞噬了。然后吴老星和伊姆等人都化身成黑影巨怪，但具体形态依然不明确。萨博站在倒地的寇布拉身边，萨博说道：那个攻击要是能够打中所有人就好了。世界的最顶端看起来好像跟地狱也没有什么区别。而摄像蜗牛也在这个时候拍下了报章头版，萨博站在倒地寇布拉身边的头版照片。倒地的寇布拉问到萨博：你是路飞的兄弟对吧？既然你是革命军，为什么还要救我？萨博说道：我们的敌人并不是国王，而是世界政府。你为什么认识路飞？寇布拉说道：路飞是我的恩人。萨博笑了一笑，这确实是路飞会做的事。然后伊姆和吴老星等人的怪物形态包围着萨博和寇布拉。见此，萨博立刻带着寇布拉逃离，但寇布拉告诉萨博：没用的，不必救我，你赶快自己逃走吧。萨博坚持要救寇布拉。这时的寇布拉想通了一件事，并拜托萨博将这话转告路飞和薇薇，所以萨博绝不可以死在这里。寇布拉对萨博说道：我们也是敌，我终于明白阿拉巴斯坦应该朝哪个方向前进了。听到寇布拉的话之后，萨博一脸惊讶。萨博想起小时候的一小段回忆，萨博、艾斯、路飞三兄弟正在吃这肉。萨博很好奇，为什么艾斯和路飞的名字里都有 D？ 艾斯表示，不管是不是 D， 他都无所谓。路飞还要让萨博来一起成为 D， 并打算称呼萨博为萨迪博。萨博吐槽 D 为什么是从这里加进去的。然后剧情回到现在，伊姆等人的攻击就像是影子箭头一样的，同时击穿萨博和寇布拉的身躯。自然系的萨博无法躲避这一个攻击，直接被刺伤，口吐鲜血。寇布拉推开萨博，然后打算挡下伊姆，让萨博逃离。寇布拉说道：保护历史
正文，为了让世界升起黎明之旗，奈菲尔塔里第一莉莉，之后就拜托你了，萨博。科布拉挺身而出，挡在黑影面前，让沙伯逃走。他要沙伯必定要活着出去。之后场景切到几秒后，科布拉躺在地上，已经死了。黑影怪物围绕在科布拉身边。突然，乌老星和伊姆发现墙壁处传来声音。瓦布尔通过墙上的洞偷看到了一切，看见科布拉被杀的瓦布尔非常震惊。他知道他刚看见了一些不该看的东西，这是世界政府的黑暗，而且被他知道了。瓦布尔一边哭泣一边逃跑地喊道：“我根本就不想知道啊，那东西是谁？我的人生已经完蛋了。”而另一边，世界会议的圆桌会议室这里接到了最新消息：科布拉国王和瓦布尔国王两人因为一些突发情况主动申请离席。会议室里的国王还调侃地说道：“难道是激情演讲的彩排，把自己搞得累趴了吗？”科布拉王。还有国王表示，看来他对废除气雾海制度很满意。然后国王们不以为意的开始继续接下来的其他课题，包括接下来关于北方4国同盟独立的议题。而龙宫王国和德雷斯罗萨王国的国王都察觉不对，沙星打算带着白星先回到港口，以免天龙人再来闹事。白星这时正想找薇薇多聊聊，但是却没有看见薇薇。不过在另一个房间，薇薇被 CP0 抓住了，薇薇被捆绑在了椅子上，说道：“是谁下的命令？我要把这里所有发生的事告诉全世界。”加布拉、卡利法和其他的 CP0 成员在房间中。加布拉说道：“没想到还是个正义之士啊！你以为说这些就会有人放你走吗？”卡利法说道：“你大概已经没救了，公主殿下。上头说是要把你当作失踪来处理，估计很快就会被谁当成宠物给领走了。”薇薇这时关心起白星的安危，但 CP0 等人表示，虽然发生了一些事，但目前白星算是平安无事。加布拉谈起查尔罗斯圣事件，雷欧和老蔡在报答了查尔罗斯圣之后，两人兴高采烈地高喊他们是属于草帽一伙的麾下，这让现在的整个社交广场都闹得沸沸扬扬的。而另一边，诸神之地因为藤府放了那些被革命军解救的奴隶逃走，大将绿牛跟藤虎大吵了起来。这一次的世界会议简直就是疯了。这时的薇薇心想，接下来他也会被当成别人的宠物，他怎么能够这样坐以待毙？突然，墙壁另一头发出了声音，瓦布尔吃着墙壁，然后无意间的闯进了薇薇和 CP0 在的房间。他不断的喊道自己什么也没有看见，并让所有人都闪开，他绝不会乖乖的让别人抓了他。看见瓦布尔突然的闯入，薇薇想到了逃离的方法。瓦布尔闹了一下，就吃着墙壁穿到了别处去，这让 CP0 的人有些分了心。回过神来，他们才发现薇薇不见了。而瓦布尔的妻子看见了瓦布尔还有薇薇在一块，薇薇问到瓦布尔：“你要去哪？”瓦布尔说道：“我要逃到世界的尽头，逃到一个没有人能够找到我的地方。”薇薇说道：“我也要去，带上我。”瓦布尔妻子看见后惊讶，他们两个要一起私奔吗？然后本话的剧情就到这里结束，接下来最重要的，下周海贼王不休刊。好了，以上就是本次的海贼王完整版内容。你们觉得乌老星和伊姆是什么能力呢？欢迎留言讨论，说出你们的看法。感谢收看最强动漫，我们下期见。